一次，先123，123，123，123，123，可不可以？123，二轨可以哦。好，谢谢。好，那快开始了。OK。记者会即将于1分钟后开始。记者会即将开始，现场请准备。5、4、3。大家早安。第11号轻度台风白鹭，目前的位置来到台东东南方大约2公里的海面上。天已经逐渐进入台湾东部的近海，预计未来1个2小时之内就有机会接触到恒春半岛以及台湾东南部的陆地。目前在警戒区域的部分，主要包含在台湾东半部海面，以及巴士海峡跟台湾海峡的一个部分。至于陆上警戒的部分，一样是在花莲、台东以及彰化跟南投以南的地区。那主要在逐渐接近的过程，在花莲跟台东的风势还有雨势都会开始明显增强，沿海也会有比较大的风浪，所以前往海边要特别注意安全。另外，在台风逐渐到中午或中午过后，就有机会接触到台湾东南部或恒春半岛的陆地，之后下午到傍晚之间就会逐渐的离开，到了明天清晨到上午之间就会进入到中国大陆，所以整个影响的时间的话，主要会在今天一直到明天这段期间。那在通过到西半部的时候，在屏东、高雄还有台南的部分风雨，到下午到傍晚的时候也会开始明显的增强。至于在中部其他的区域，由于受到地形屏障的影响，所以受到的影响原则上是比较小的。所以从整个风力的预测上，我们可以看到目前来看，在目前的观测，在兰屿地区已经有出现9级的阵风以及14级的强阵风，所以整个台风近中心的风速是相当强的，其他地区的风跟雨也会逐渐的在增强，所以到了预测上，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白天这一段在台东还有恒春半岛跟屏东这一块的风力会有机会来到11到12级，尤其是近中心的风力。那在兰屿绿岛甚至有机会出现14到15级的强阵风。到了下午之后，随着台风逐渐的通过台湾本岛陆地到台湾海峡这附近重整之后呢，在屏东、高雄跟台南的风力也会逐渐增强，有一段时间会增强到将近10级左右的强阵风。另外就是在澎湖跟金门的部分，也在警戒区之内，在后续的风力也会逐渐的增强。到了晚上到深夜之后的话，西半部的风还会再持续一段时间，之后就会逐渐的减弱。再来就是在澎湖跟金门县的部分，风力后续也会逐渐的增强。所以在下雨的部分的话，我们可以看到，目前观测来看，雨势还没有累积的非常多，时雨量大概还在30毫米之下。不过在现在开始一直到白天这一段期间，整个东半部，尤其花东地区，也不排除有较大的雨势，甚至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会逐渐的发生。下午之后，在西半部，包含在
屏东、高雄、台南降雨也会明显的增加，所以在我们最后来看一下在定量降雨预报的部分，在定量降雨预报的部分，不好意思，在整个下雨的部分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哈。在今天白天主要是影响最明显，尤其是东半部的这段期间，那整体的雨势会来到豪雨以上的一个等级。到了下午、晚上之后呢，降雨的区域会逐渐转为到西南部以及在西部的地区不过东部的雨到了晚上之后才会慢慢的趋缓。所以气象局目前针对全台发布豪大雨特报，目前在花莲的山区还有台东的地区是有局部的大豪雨或超大豪雨，另外在花莲跟屏东山区有局部的大豪雨发生的一个现象。其他像宜兰还有台中跟南投以南的地区也有一些局部豪雨发生的一个机会。不过提醒大家，在中部这些区域主要是受到比较偏东边带来的山区的降雨影响，但是在台南高雄跟屏东的部分，在台风经过台湾陆地之后重整以后，还是会带来比较强的雨势跟风势。最后的话，在澎湖还有金门的部分，也不排除有比较局部较大的雨势容易发生的状况。那最后提醒大家，台风正在接近，今天白天一直到深夜这段期间是影响最大的时候，尽量避免前往海边还有山区活动。另外也要注意局部有比较大的风势。以上资料由中央气象局提供。不知道有没有什么问题？它现在整个强度是维持在轻度吗？它是在正常？目前来看的话，因为在昨天已经通过一个比较适合它发展的一个地方，那有稍微增强之后，今天其实在逐渐靠近陆地的过程，应该增强的几率已经相对明显降低了，所以以维持轻度在靠近的一个几率是最高的。登陆的话，现在还是要看它靠近的过程。不过因为现在角度还算偏低哈，所以不一定真的会登陆。但是如果登陆的话，时间会落在中午或中午过后。那如果没有其他问题的话，我们这一节记者会到这边，谢谢大家。